2015年10月18号，藏人行政中央第15届内阁与第16届议会的大选预选，在达兰萨拉、新德里、华盛顿等世界各地的85个投票点举行，共有88326名流亡藏人登记投票。参选第15届内阁司政的，分别为现任司政洛桑森格、现任议会议长边巴次仁，以及持西藏独立理念的前藏人政治犯李克先。另有2名拥有商业背景的参选人。今年的竞选活动相比2011年较为成熟，尤其是内阁司政的选举，民众们不论在讨论还是助选方面，参与积极性都异常的高。而且，今年最吸引各界关注的是首次有持恢复西藏独立理念的藏人参选司政，他就是前政治犯李克先。从宣布参选到接下来开展巡回竞选演说、造势活动，李克先一直是几位候选人中的话题人物。而且，正因为他所持的不同理念，有个别声音质疑他在竞选中受到不公对待。设立于美国的西藏全国独立协会支持主张复国理念的司政参选人李克先。该组织认为，藏人行政中央选务署在预选前制定了条例，使得包括独立协会等不受行政中央承认的非政府组织与个人，在以资金或其他方式助选时，受到了不同程度的限制。践行民主制的流亡社区批评当权者时丝毫不留情面。西藏全国独立协会直指，认证非政府机构的权力在于内阁，因此选务署的条例等于是变相授予现任司政洛桑森格否定权。另一位参选人，现任议长边巴次仁，与洛桑森格一样，也被指责发表了有意排挤李克先的言论，影响了竞争的公平性。设立于达兰萨拉的西藏人权与民主促进中心，在预选前邀请亚洲自由选举观察网络、透明国际组织以及尼泊尔全国选举观察3个机构的成员前来实地观察监督。这一国际监督小组在稍后向流亡社区媒体公布监督结果，指出流亡藏人进行的选举从整体来说成为了一个强有力的民主典范。然而，监督小组也建议藏人行政中央选务署应该创造更加公平的竞争环境，比如认证非政府机构方面引起的争议，应该在正式大选前获得妥善处理。另外，藏人的投票权也被指不应该与是否有纳税捆绑在一起，而流亡社区投票方式的繁琐、投票结果公布速度的迟缓等方面，也被呼吁实行改进。去年12月4号，藏人行政中央选务署召开新闻发布会，正式公布了预选结果。现任司政洛桑森格获得30508票，现任议长边巴次仁获得17732票，主张独立的李克先获得2557票。按照选务署公布的条例，李克先的票数未达到所需标准，因此失去了参加正式大选的机会。李克先接受了本台的采访，在被问到是否满意预选结果时，他回答说：有点不满足，但是呢，这个不满足不仅仅是一个一个结果的问题。作为一个民主的选举方面，我们必须要承认它的结果。过程方面呢，我们就出了很多问题，因为是我们这个可以说是政府或者是利益集团就做了很多这个他们的不该做的事情吧，他们做了很多。这样的话呢，这个过程我有点遗憾。作为首位持独立理念来参选司政的藏人，李克先指出了其背后的深远意义。既然是我们是个民主的社会，我们也有
通过这个选举的这样的一个持续吧但是呢，这个从真正的这个政治理念上来说的话，我们现在还没达到一个怎么说一个完整的这样一个民主的陈述的这么一个过程所谓呢，我们站出来的这个不仅仅是一个这是什么西藏独立或者是政治理念的问题。我在这个选举的过程中，我们改变了很多这个政治方面的话语话语权里面也改变了很多，人民的视觉方面也我觉得开悟的很大。因为很多年以前是我们一般来说的话，就是最高的人民领袖达赖喇嘛的领导下，一般都是我们一个文化方面或者是思想方面，一般是一个单一的社会。一般来说的话，达赖喇嘛提倡的中间道路的话，很多人就是理所当然的支持这个。但是呢，这一次我们这个站出来这个选举的结果上来说的话，还是人民来说的话，从另一个角度上可以考虑一些问题他们也就开悟了很多。我们这个不是一个选举，我们的这个首脑或者是怎么说这个市政的一个这个职位的问题，我们只有是过了一个普遍的社会的一个运动我们从这个方面来说的话，我们就开了一个怎么说开了一个新的这么一个思路吧。这个效果呢，既然是现在还看不出来，我觉得是将来的2年或者3年内，老百姓会知道我们这个起了一个很大的作用。对，近几年来，坚持中道与主张独立的藏人间，在观点上有比较激烈的争论，尤其在此次预选前后更为明显。中共却通过喉舌，将不同立场间的辩论形容成藏人处于分裂内斗趋势。对此，李克先说：我不认为是这样的。西藏的这个民族的凝聚力，它本身是一个族群。一个族群来说的话，这个族群里面的每一个成员来说的话，他的族群本身是他的一个保护伞。这是一个从文化方面、历史方面、它的地理方面都来说的话，西藏社会的分散不是这么简单的。但是在从多元化社会里面，多种思想的存在是很正常的。但是我刚才也说了，中国的一个俗话君子和蔼不同，不同的理念当然需要。这样的话呢，这个说成是西藏社会不能共存他的这种说法就是说不通的。但是呢，我作为一个有一个复国理念的这么一个人来说的话，需要一个气质鲜明的要复国理念，这个对我来说的话很重要。但是多种思想的存在，我觉得也是不可能成为一个大的问题。对，公民力量创建人杨建立博士长期关注境内局势与流亡社区状况。他近日到访达兰萨拉，在接受本台专访时，也发表了他对大选中的不同声音所持的看法。这个流亡藏区的这个民主选举，说明就是实际上，任何人认为一个权威放弃了权利，这个社区就会乱掉。这个结论是不正确的。虽然现在我们看到流亡社区有好像不同的意见，很多和以前好像这个只有一种意见是不一样的，但是这是民主是必须有的，就这种自由才能把大家能够这个凝聚在一起。以后我们可以想见，就是未来不同的意见将会非常非常多，但是只要你的选举这个流亡社区的运作是民主的，能够真正的倾听流亡藏人的声音的话，这样的民主的制度还会坚持下去。华人世界的民主先锋台湾对西藏运动的支持，会不会因为流亡社区政治立场的改变而减弱？台湾自由西藏学生运动常务理事涂金威在受访时这样分析道：其实像这几年观察到，似乎西藏流亡社区有很多年轻人出现，开始在主张西藏独立，去挑战过去达赖喇嘛设下这个中间道路的这个路线。那我觉得这个呼声跟台湾当前刚过的这场选举里面，许多年轻人出来主张反中
反对中国，甚至说就是主张台湾独立这个青年化，主张台湾独立的趋势是相符的。所以我觉得，如果说流亡社区有越来越多人主张西藏独立的这样一个路线的话，其实会跟台湾年轻人，甚至说很多中生代开始主张台湾独立、台湾主权这个声音、这个趋势是相符合的。那如果说两边的群众都有这样子主张藏独跟主张台独的路线的话，我觉得是可以让原藏运动在台湾发展的更好。在预选中成绩遥遥领先于其他参选人的现任司政洛桑森格，在接受本台专访时指出，预选结果是民众对他过去几年施政绩效的肯定。提到过去4年未能重启藏中对话，洛桑森格强调，行政中央丝毫没有减轻对于这方面的努力。我拉不打不拉不你过吧，俺最讨厌别人来的嘞，做些些艰难兄弟他觉得吧，因为这艰难兄弟他觉得你么，俺做可对呢，卡哇伊呢也特地约是，古这那么一年呀，可对呢。洛桑森格也介绍了美国、欧盟为首的国际社会近年来对中间道路政策公开表达的支持，表示这些也与行政中央的过去几年的努力有一定的关系。在专访结尾，洛桑森格说道：“디윈데 화라니 단다바도 할레베 갑요나수 안로 실하스데 링자고 시다 칭수 디다 로유토네 아니 개침시다레 아데 무튜네 갑요나로나 아니 나랑 게르토네레 까샤 토네 깔레 갑체 콘저쇼 가공 시중 샵지 쉬야라 태좀 부잠지메 아디 차월람로 유알 참여기 투메나로나 갑요나오데 닝타원 투체나 쉬야라오。”另一位参选人边巴次人，预选中所得票数只有洛桑森格的1/3，但他在受访时仍然抱有信心。介绍执政方针时，边巴次人同样强调，将以达赖喇嘛尊者的教导为基础，并去仔细分析实际情况。다 nganzulu koya di kyanan shungu ngwane kanda pyobe kanyo seya da pyo jibu inere amena tima imbegi da ji miri shenpa ugur da sogu la sobe ki chenre kanyo seya ki dumba chik matuen pado chik nganzulu paa kompa yaya di tanda kaku chade yore dinde ji dumba tuenbe qabla 아니 nganzungwe 야 저디 셴바 가르치고도 다디 단다 단다 망소를 셔야 다 대상 대상가 저그랬음도 이내 섬주 세우 쇼주边巴次人表示，当下首要任务是保护西藏的语言文化与宗教传统，需要让中共认识到他们从解决西藏问题中可以获得的利益。他认为，在藏中对话方面，有必要请尊者重新指派一名代表他的使者。在专访结尾，边巴次人说：“아니 왜 멀롱에 망고 쇼시도 디게 내든 망고질이야 식십 나니 아니 외두나리야 무시qab了 냠슈 나로나 친 슈에당 안 땡한가를 잡죠 만한은 수임베네 내주 균을 제제 아주 초 편준이가 내주 균을 제제 땅원에 전에 밑이 작사를 했으니 이제 예배 통에 루나로나 신이 디슈유 아니 간주 알이야 레와초베이나 얘디 추수스마다 뭐 하섬 남다 통에 내가 치야디 찬수에 담저시하고요. 아니 조조의 진흥 권장부 주무초기 공식 주야다. 아니 진흥 권장부 주무초 고지 계획대야기 멀럼 슈구리 계획 때문에 제발랑 안한선난 그 담지 때문에 고고야리 첨부 고고야리 직직 뉴버던 고고야리 딘섬바 다가나 나로 나신 슈에 투시나. 与此同时，
第16届西藏人民议会议员的预选，虽然不像内阁司政的预选一般引人注目，但是此次不同以往的，出现了许多具有相当学历的年轻藏人自发站出来参选。15届议会议员格桑坚参接受本台采访时，对这种状况给予了正面评价。议会是立法机构，那么作为立法委员，我认为在立法委员里面，这些委员既要熟悉流亡藏人宪章为主的许多法律法规，特别需要熟悉立法过程的一些资深的议员非常重要。那么作为一个立法机构，它又担负着监督政府的责任，那么这些资深的议员里面能够对政府的行政工作进行有效监督的这种有经验的议员非常重要。但是我们作为一个流亡的一个议会，我认为在有资深的这些议员的前提下，那么能够充实有些年富力强的具有限的文化知识的一些能够充实的议会里面，那么对以后对整个议会的这种工作的更替交接，我认为应该起到非常好的作用。因此议会的最佳的这种组合，如果有资深的议员50%的基础上，能够再充实50%左右的新的议员，那么对以后整个议会的老青的更替应该起到非常好的作用。西藏人民至高无上的领袖达赖喇嘛尊者去年7月迎来巴至华诞，藏人们在以各种方式进行庆祝的同时，也不禁担心后达赖喇嘛时代西藏运动能否继续发展。达赖喇嘛尊者极力推动民主制度，其中一个原因也是为了西藏运动在任何时候都能够延续进行下去。杨建立博士对流亡社区现行的民主制度给予了很高的评价。藏人流亡社区的这个选举选司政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这个政治事件。因为在世界的政治发展史上，这都是可以说是唯一的。因为这个流亡这个社区，而且是非常分散的流亡社区，能不能实行民主的政治，实际上大家在这以前都非常有疑问的。尤其是这个流亡藏区以前也是可以说是政教合一的，现在呢等于说这个宗教和这个政权分开，达赖喇嘛放弃了所有的政治的权利，让这个流亡的藏人自由的选举自己的政治领袖，这可以说是一个非常重大的一个发展。这也是这个达赖喇嘛尊者还有流亡藏人对世界政治发展史的一个贡献。那我一直也都在关注，我认为这个是意义是非常大的。那么尊者作为这个一个非常重要的宗教领袖，他的意见是在藏人有绝对的影响力的情况下，能放弃自己的权利，让这个藏人自己能够行使自己的民主的权利，选择自己的政治领袖。我觉得意义是非常大的。他给很多的世界上的独裁者抓住权力不放，不让人民实行权利这样的独裁者说这个是这个建立了一个非常好的榜样。藏人行政中央第15届内阁司政与第16届西藏人民议会议员的正式大选将于今年3月举行。司政与议员参选者们已经展开了新一轮的竞选活动。在行政中央的大决策方面，洛桑僧格与边巴次仁谁当选似乎都并无太大区别，因两人都强调会继续执行中间道路政策。流亡社区政治领袖的交替是否会影响台湾对西藏运动的支持？我观察台湾对于西藏领袖有2方面的认知，一方面是政治上的领袖，另外一方面是宗教上的领袖。那如果就政治上领袖，就像现在即将3月要西藏流亡政府改选，总理改选这方面，我认为不太，即便说轮替了，换了不同人当总理，我认为也不太会影响台湾援藏运动的发展，因为台湾过去援藏运动起源算是在1990年代，那个时候其实流亡政府已经主张中间道路的路线，所以其实台湾的援藏团体出现是很明白西藏流亡政府的立场。那
总体目前看起来，两位在竞选总理的人选都是主张中间道路。那台湾原藏运动的团体也都明白，所以我认为无论是谁当选，都不会直接去影响到台湾是否继续支持西藏的运动。这样，那我认为说未来西藏流亡政府的政策发展会影响到原藏运动的部分，比较是在因为主张中间道路，那以后如果跟中国政府有机会和谈或者是交流的时候，会不会因为西藏流亡政府要考虑跟中国政府的关系，在国际上减少对台湾的相互支援？那这个部分我想会是原藏运动在台湾比较会担心的部分。因为如果说流亡政府为了考虑中国政府的一些考量，比较减弱对台湾在国际上相互支援的力道，那可能会让台湾推行原藏运动变得比较困难。第二个部分是在宗教领袖上，我认为目前达赖喇嘛是对在台湾发展原藏运动一个很重要的助力。因为达赖喇嘛现在其实是对台湾很多不关心政治、不想要谈论政治的群众有情感上、宗教上的动员能力，所以达赖喇嘛其实也是很帮助台湾原藏运动发展的一个重要的因素。如何通过观察这次选举过程，来评鉴流亡藏人社会对民主理念的理解与实践，并以此展望西藏运动今后的顺利延续与否？杨建立博士说：“至于说在未来这个藏人的这个抗争运动、自由运动会如何发展，这个也是一个比较重大的议题，也是比较难以预测的。我觉着流亡藏区的这抗争运动，它有一个根本就是西藏境内的抗争运动是什么样，和那边有直接的关系。如果如果是西藏境内的藏人能够寻找出更好的抗争的办法，在这个境内创造出一些这个好的这个发展和进步的话，我想流亡藏区的这个抗争运动就会有生命力，而且这个流亡藏区就会因为这个原因而团结。如果是长期下去，藏区西藏境内的这个抗争运动没有什么大的发展，我觉着流亡藏区可能会面临着很大的一种考验。